在本视频中，您将学会自由泳的双臂划水技巧。自由泳的双臂划水是产生推进力的主要来源。双臂划水的动作分为三个步骤：入水、划水和出水的空中移臂。步骤一，入水，手臂入水后要积极地向前伸展，手掌入水后要与肩部保持在同一直线上。为了减少阻力，您的身体应该绕自身的中线旋转，因此您的骨盆和肩部在手臂入水后要同时转动。步骤二，划水。为了产生向前的推进力，您需要在水中划水，但是不要弯曲手腕。在划水的时候，您能够感到水的阻力，弯曲肘部，手臂沿着自身的轴线在身体的下方向后划水。请注意要向后划水，而不是向下往泳池的方向划水。弯曲肘部，向后继续划水，尽量用力，手臂一直划到大腿处后伸直出水。划水时身体也要配合转动，除了吸气的情况，您的头部要尽量保持不动，目光看向池底。步骤三，出水空中移臂。手臂出水后由大臂带动小臂经空中移臂，此时您的肘部应该高于您的手掌。空中移臂的时候，腋部也应该露出水面。最后总结一下，双臂划水分为三个步骤：入水、划水和出水空中移臂。